嘎嘎鸟儿飞过大海，带着小船来见我。去去知知鸟，去去知知鸟，蓝乎乎和红突突，叽叽和啾啾，还有朵朵。今天他们要学习新知识，也就是诗了。它们是去去知知鸟，蓝乎乎，红突突，叽叽和啾啾。汽笛响了，它们飞走喽。这是一根软管，这里是花园。去去知知鸟在哪里呢？有人来了。坐在了软管上，水流被他们挡住了。淋湿了，水流又被他们挡住了。淋湿了。淋湿了。哦。
水来了。浑身湿透了，哦天哪！它是朵朵，蛐蛐吱吱鸟来了。蓝乎乎，红突突，叽叽和啾啾。什么声音？有人在敲门。是惊喜箱。一朵云彩。下雨了。淋湿了。淋湿了。淋湿了。溅湿了。溅湿了。蛐蛐圈来了。
这样好多了。蓝乎乎，红突突，叽叽和啾啾，再见了，蛐蛐吱吱鸟。